其他朋友要什么海鲜，点上关注来说啊，再帮你们去找。6.5斤冬蟹，冻海。冬蟹里面跟你说清楚一下哦，会有个别肯定有水的情况的哈，备注好了啊，6.5斤一共。那个哈，那个没，这个吗？还是这边这个？那边是晒杀人的虾，这个呢是白虾，把哈。马鲛从30到80包邮不等。杨洋老板，马鲛看要大条要小条的。沙发多少？什么沙发多少？你不要拍，梅县老板，梅县川联老板，你不要去拍，不要拍，不要拍，你把那单退了，你的发不了给你的，因为它是续单的，而且现在也没有6.5斤的螃蟹给你啦。大家听清楚再拍，不要冲动好吗？不要冲动，不要冲动。白虾在8号链接包邮价格1斤20条，几宽老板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的8号链接，8号链接，8号链接。A 号怎么说啊？Number A，Number A， 4种语言都跟大家讲了。那个窗帘老板，嘿，窗帘老板，不叫窗帘老板，对，你把那个对一下，因为要什么海鲜提前说一下，而且每个人它是不一样的价格的。去找小杂鱼，哟，在这里买坏点啊！你班长，你再买坏点。刚刚这里就有一盘小杂鱼，很漂亮，卖掉了，我再找一下啊。喜欢吃海鲜，点上关注来冲起来！谢谢老板啊，谢谢。小杂鱼，雜魚仔，幾度又有幾隻東蟹？啲佢嗰啲可能貴啲。阿妹，你東蟹幾多錢啊？這個35。这个35，窗帘好像走了，他肯定生气呀！妈的，我要不给我是145，别人要的就给145，这什么主播啊，这么偏心的，哈拉黑，哈哈。天然野生青背虾，找小海杂鱼，小杂鱼在哪里？小杂鱼在哪里？而且買有小雜魚嗎？沒有小雜魚嗎？所以你們見我們特別講呢，我沒有特別講呢，而且漏背啦。哦，哎呀，得一條仔。好像有同青貝比較靚嘅。给力爷亮夫啊！今天这个挺多的，天气冷了，好像这个跑不掉了，老是被抓到挺多的。这个小杂鱼好像也没有特别漂亮的吧？猪仔老板啊，巨仔老板，真的也没有什么特别漂亮的小杂鱼啊，没有，真的没有啊。泥猛15块钱1斤，包杀包邮。泥猛鱼，老板2258。刚刚问泥猛的朋友呢？刚刚挺多朋友问泥猛的，对吧？要泥猛的拍我们的底下小黄车。泥猛在底下小黄车，我们的1、2、3、4號鏈接，6號鏈接。1、2、3、4的4號鏈接哈，6號鏈接。人條大大嘅魚，有3斤。
你哋又有幾隻？我有3名嘅蟹嚟，你有10名嘅蟹。大家有病有信讲啊，喜欢什么海鲜都可以说一下。这条是刚上来的船，看看这条船柜有没有小杂鱼，这个可以吗？这个小杂鱼啊，那个猪仔老板，这条是刚上来的，呢條啱啱上來噶，我們站了一個制高點，大家有病啊，喜歡什麼樣的？好似又買有特別靚喎，就得頭陣那幫喎，又間間得一盤。就再趴贏阿換一條。啱嘅嘢係佢再攞。得㗎嘛？有質能嗰邊呢㗎。呢個再嚟。好的，多的，超多的。给六行这条船，谢谢寿敏老板的关注。你上次不是买过东西没关注，现在才关注啊？我记得你的 ID 好像买过东西的呀。这条船呢有没有看上呢？谢谢坤坤的关注。你好，坤坤，谢谢你的关注，祝你顺风顺水顺财神。你好呀，大家好才是真的好。要什么海鲜吗？坤坤，我们做的都是天然野生海鲜，只是现场代购3斤起发，每加1斤加10块，包沙包邮包运费，包黑力快乐所有的东西。唉，好多人现在载马量去哪边呢？螃蟹，我们的花蟹在2号链接，很新鲜、很漂亮的天然野生花蟹。你要这些螃蟹吗？你要这些冬蟹吗？还是要什么蟹？都是海蟹来的。看一下呢，这个洗了，这个不太肥。呢啲都係冇幾肥，大家睇都係能夠夾成咗隻幾。凍蟹有啥不同？我知道有咩矛盾喎，不知道有什麼不同喎。要這個嗎？適不適合呀？啱啊！啱嘛30。腍嘅30講。俾佢啦。這裡還有2條主龍，斗龍。我幫你買睇起嘅，你買冇好多年下個幫你買嘅，我幫你買睇起。冬蟹沒啥肉，這個季節，這個可以這樣說，只可以咁樣講。有啥不同的話，只能這樣子講。細頭艱難愛，四眼突。你有冇間啊？冇人買，你咪冇錢賺啫！你冇間事，你冇入蝕本身。咪就係啦，唉，都係我哋好彩啲。係你夠還是？冇使投咁多成本係嘛？輕車勿戰。你朝間做係佢2個鐘頭，到晏啲10點鐘翻去你啊飲茶食飯。係喎，好逍遙自在㗎啦嘛，冇打牌冇人打牌未有識得幾多支薄荷嘅人，識得多支舊腳就可以開台咧。老沈山太公，馬揀會打人啲馬熟嘅人，人啲好犀利嘅人啲人，嗰啲冇熟嘅真係好犀利，我同你講，特別講你去嗰啲棋牌室嗰啲人，你死硬。
龙利咩？给点这点龙利吗？要这点龙利吗？25，你要的话20包邮包杀，棒棒糖20包熟包虾。这里我称一下看看多重啊？应该4斤，4斤，4斤半，4斤半，一斤围落4到5条，4斤半乘以20，广东省内包邮就是90块钱。